已经彻底修好了。什么问题啊？这个问题啊，你绝对想不到的。我给你看一样东西，好吧？孩子现在放假了，需要培优，语文和数学加起来是3500块钱，你什么时候转给我？3500块钱。喂，你好。师傅，你怎么还没来给我家修洗衣机呀？哦，洗衣机是吧？好的，我马上过来啊，我过来加班稿啊。你快点来呀！好的。来了。是你家洗衣机坏了吗？是的。哦，好，给你看一下我的工作证啊。行了，进来吧。是这个洗衣机是吧？哎，对，就这个。它洗衣机什么问题啊？不脱水。不脱水是吧？行，那我先拿出来检查一下，好吧？好。哎，你小心点，这洗衣机我7、8千买的。哦，你放心，好吧？我们是专业的，好吧？这个你放心。先断一下水和电源。我先拆开检查一下，好吧？哎，师傅，我下去拿个快递，这洗衣机你不要随便给我放配件啊。哦，这你放心啊，这职业道德的问题怎么可能呢？好吧，你放心去，我给你检查一下。不脱水，这上面明显的看来是没有啥问题啊，有没有什么东西有损坏的痕迹？先看一下下面吧。它这该不会是下面的排水泵堵了吧？看一下。没有啥东西啊，看一下里面。哎，语文和数学加起来是3500块钱，你什么时候转给我？洗衣机修好了没有？你回来了，已经彻底修好了。什么问题啊？这个问题啊，你绝对想不到的。我给你看一样东西，好吧？这个东西你还认识吗？哎呀，你在哪里找到的？就在你洗衣机里面找到的。哎呀，太感谢了！为了这个项链，跟家里大吵一架呢。啊，没事，应该的。你收好啊，贵重物品，好吧？好，太感谢了。那这个洗衣机就彻底修好了，好吧？反正你有我电话，后期有什么事情你直接找我就好了，好吧？好。哎，师傅，这是我一点小心意，你一定要收下。哦，这个啊是这样的啊，不管是根据这个职业道德，还是根据我们这个公司的规定，我都不能收你这个钱，好吧？你也不能让我违规。然后以后反正有什么事情你再找我就行了，好吧？是一样的，好吧？来，不用，好吧？你好，那我就先过去了啊。好。慢慢走。好。来，宝宝，准备吃饭了。怎么又吃外卖呀？明天爸爸再带你去吃好吃的，好不好？好，
培育费交了没有？培育费呀，培育费爸爸明天交，爸爸有钱，好吧？好。来吃饭，把书收一下。1984年，庄稼还没收割完，女儿躺在我怀里，睡得那么甜。今晚的露天电影没时间